我当然不能留情面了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这些年做了什么事情吗？当年你被仇家追杀，小星辰好心救了你，你却恩将仇报，把活人变成傀儡，欺骗小星辰，还把宋兰变成如今这般模样，连阿晶一个小姑娘你都不肯放过。笑，你还能笑得出来？人家恶心透了你，你还偏偏要把人家拉回来陪你玩这种破游戏。谁要跟他一起玩游戏啊？哦，那你眼巴巴的跪下来求我帮他修复灵石干什么呀？干什么？他不是要做品行高洁之事吗？我就偏不让他如意。啊？既然你这么恨他的话，那你为什么要杀长平呢？为什么？我不是告诉过你原因吗？夷陵老祖，我要杀玉良全家，就连条狗都不会给他留下。你这个理由倒是不错，可是时间也完全不对啊！像你这种睚眦必报的家伙，下手又如此歹毒阴损，要杀人全家，怎么可能花几年时间完成？你到底要为谁复仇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那你倒是说说，我心里清楚什么？我清楚什么？你要杀便杀，为什么偏偏要用代表惩罚的凌迟之刑？那为什么偏偏要用双华，而不用你自己的降灾？为什么偏偏要挖掉长平的双眼，让他变得和小星辰一个模样？废话，统统都是废话！复仇，我难道还要让他死得舒舒服服？你的确是在复仇，可你究竟是在为谁复仇？可笑！如果你真的想复仇的话，最该千刀万剐的那个人，就是你吧。小流氓生命力太顽强了，像是完全感觉不到疼痛，还是得激他多说几句话。不过我真的很好奇啊，即便是你身上带有一块阴铁碎片，只怕也复原不出半块阴虎符吧？你让我猜一猜，一定是有人在帮你，对不对？你之前说那位擅长演戏，让你自愧不如的朋友呢？他怎么不来帮你啊？你说话呀！安战，快，自竹竿响的地方！臭丫头，断了你的舌头，挖了你的眼，这些年你躲躲藏藏，现在敢出来了，不怕我捏碎你吗？
蓝湛，鬼面人，他们做的阴虎符还是被拿走了。我刚才刺中了他3击，可还是叫他在大雾中遁走。至少，我们知道薛洋和鬼面人是同一批人，只怕他们有同一个主子。蓝湛，你在想什么？鬼面人剑法奇特，脱胎于姑苏蓝石，却藏有兰陵金石的绝招。啊！他们在这里！韩冠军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莫前辈，这是……没事，他已经恢复神智了。莫前辈，他们一会儿再告诉你们，剩下的就交给他们自行处理。好玩？怎么不好玩？小星辰道长，你想知道我这根手指是怎么断的？不想，可我偏要说。要是说完之后，你还觉得是我的错，那随便你想干什么。还记得我给你讲过的那个小孩和糖果的故事吗？那个小孩子实在太想吃那个糖果，他拼命地追上车，在车前招手，想让他们停下来。可那男人被他哭声吵得心烦，一把夺过车夫手里的鞭子，抽在他头上，把他抽倒在地。然后车轮就从他的手上一根一根碾了过去，接着一只左手受过拳碎，一根手指被当场碾成了一滩烂泥。小星辰，你抓我去不净室的时候，好义正辞严，那个男人就是长平的父亲。长子安当年断你一根手指，你就算要报复，你也斩他一根手指就好了。实在气恨不过，你斩他2根、10根，或者你就算断他一条手臂也好。可是你为什么要杀人全家？难道你的一根手指要用50多条人命来抵吗？当然，手指是自己的，命是别人的，杀多少条都抵不过。区区50多个人而已，怎么抵得上我一个手指？那旁人呢？那你为什么要涂白雪阁？为什么要弄瞎子辰的眼睛？那你为何又要阻拦我呢？为什么要碍我的事？为什么要帮常家一家杂碎出头？小星辰，这件事
从一开始就是你错了，你不应该插手旁人的是非恩怨，谁是谁非，恩多怨多，外人说得清吗？或者你当初就不应该下山？你师尊抱山散人多聪明啊，你为什么不听他的，好好在山上修仙问道？搞不懂这世上的事，那你就不要入世。岳阳，你真是太令人恶心了。小星辰，这就是我为什么讨厌你。我最讨厌的，就是你这种自诩正义之辈，自以为品性高洁之人，总以为做点好事，世界就变美好了的大傻瓜，天真白痴蠢货！你恶心我，很好。我会怕人恶心吗？不过，你有资格恶心我吗？这些日子，我们是不是隔几天就会出去杀一堆邪祟呀？你现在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啊，只是很可惜，你眼瞎了，2个眼珠子都被自己挖没了，看不到那些被你杀的人，他们被你一剑贯心的时候，多害怕，多痛苦啊！还有那些流着眼泪跪下来求你放过他们一家老小的，要不是舌头都被我挖没了，他们一定会放声大哭，喊着饶命！你骗我！你想骗我？是，我骗你，我一直都在骗你。可谁知道，我骗你的你都相信了，我不骗你的你反而不信了呢。闭嘴！你闭嘴！好，我闭嘴。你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就跟你身后的人对对招，让他告诉你，我有没有骗你。是你吗？怎么回事啊？说句话，说句话，谁说句话？怎么了？2个老朋友见面，感动的都要哭了。你们要不要抱在一起啊？就是，真是笑死我！你连你自己都救不了，小星辰，你一事无成，一败涂地，你咎由自取，你自找的！饶了我吧！刚才不是还要拿剑刺我吗？怎么这会儿又要讨饶了？死了更好。死了的才更听话。
学长，你要是再不起来，我要让你的好朋友宋兰去杀人了！我要把那个小瞎子活活掐死！不是谎言，让野狗咬他个稀巴烂！小警察！锁灵囊，我需要一只锁灵囊。从前有一个小孩子，这个小孩子很喜欢吃甜的东西，但是因为没爹没娘又没钱，常常吃不到。于是他就天天想，要是有人能每天给他一颗糖就好了。世上怎么会有这种事情？阿金姑娘她……那个旭阳就是个人渣，死得太便宜他了。要是仙子在这里，我一定要让仙子咬死他。寒战，幸好。幸好什么？
回去。易中，终于有反应了。你们在这里等着我们，我们去就回。好。宋兄，这是他残存的灵石。阿金姑娘已经去世了，我们就将她葬在了驿城外。不知道宋兄今后打算如何？明月清风小星辰，傲雪凌霜宋子琛。不知他们二位还有没有再聚首之日？
镇压反战。反正小心点。果然是阴虎符的痕迹。是他。哇，这才是人该住的地方吧？思追，你说是不是？哎，思追呢？思追，思追，你干什么呢？多大了还玩这个？我3岁起就不玩了，你管我们呢？我们爱买什么就买什么，又不是花你们兰陵金氏的钱。哼！哎，那我先回去看看。嗯。思追啊，别看了，这些我们姑苏都有啊。好，我知道。你先走，我马上跟上。好。景逸啊，你记不记得你3岁之前在干什么？谁记这个啊？无非就是在云深不知处玩啊闹啊什么的。啊，你问这个干什么？啊，没事，随便问问。哎，思追，你看那个。客官可是韩光君？魏公子留下此物，让我给你。别闹，正宗酸爽，分你一坛。统一老坛998鲜定发酵，果然正宗。食不言。这酸爽特别好，我喜欢。统一老坛酸菜牛肉面，这酸爽才正宗。我都要了。哥哥，我也要。阿月，小朋友喜欢吗？喜欢。
蓝湛，你还说你不喜欢兔子啊？蓝湛，我们把它买下来吧。好。韩光君，韩光君，什么事？哦，那个，泽务君已经到了，正在客栈等着你们呢。莫前辈，这灯笼。你就好好拿着吧，看来我们有正事要办了。你们确定看到大哥尸体了吗？我们在义城封印的阵中见到了无头尸身，保存得很好，就连衣服也没有腐烂。刀灵直到见到尸身，才幻化出本来的模样。大哥，他真的是赤峰尊。兄长，忘记，不必说了。当年，我亲眼看到大哥在金陵台走火入魔，经脉尽散。虽然这些年没有他的音讯，可我心里早已有了准备。泽务君，在下还有一事请教。请讲。刚才韩光君也说了，我们在义城与抢走薛洋阴虎符的鬼面人交过手，但是韩光君没有说的是，这个人不但对你们姑苏蓝氏的剑法了如指掌，更是会一些金氏的绝招。泽务君可知道此人是谁？这个鬼面人不仅熟知蓝金两氏的剑法，而且行踪诡秘，隐藏身份，不但在岳阳企图抢走刀灵，更在义城帮薛洋行凶。这个人显然是不想让我们见到赤峰尊的尸身，也怕我们见到被薛洋复原的阴虎符。我们暂且可以不论这个人究竟是不想让我们知道什么秘密，但是如今看来，这是一个十分了解清河聂氏祭刀堂秘密的人，一个可能和姑苏蓝氏关系非常亲密的人，甚至是一个和赤峰尊颇有渊源的人。他不会那么做的。泽无君，你们探查刀灵一事，包括遭遇到鬼面人，都是这个月发生的事情。而这个月，他几乎一直同我秉烛夜谈。就在前几天，我们还共同策划了兰陵金氏在下个月的清谈大会，分身乏术，
所以那个鬼面人不可能是他。那若使用传送符呢？若想使用传送符，首先要修习传送术。此术极其难修，他身上没有任何修炼过的痕迹。而且若想使用此术，需要耗费很大的灵力。前不久，我们刚刚出门夜猎，他状态极佳，所以我确定，他绝没有使用过传送符。他不必本人去。邹无君，你心中其实很清楚，嫌疑最大的那个人是谁，只是你不想承认罢了。是，我知道。这些年，世人对他颇有误会，但是我这么多年一直相信我亲眼所见的，他不是那样的人。其实泽无君为他辩解，我完全可以理解。毕竟这个人，在我心里的印象，也并没有那么坏。我们之前不是在讨论薛洋吗？为什么要吵到魏无羡身上来？薛洋干了什么？他就是个禽兽不如的人渣。魏婴跟他相比，只会让人更加恶心。他们这种邪魔歪道留在世上，就是祸害，就应该通通都杀光。你发这么大火干嘛呀？思哲又没说魏无羡不该杀，他只是说修鬼道的并非薛洋一种人啊。你有必要摔东西吗？他不是还说了一句话吗？修其道者，也未必是想用他来为非作歹吗？修其道者是谁？你告诉我，除了魏婴，还能有谁？魏公子，不必入戏。原来泽无君早就认出我了。魏婴失礼了。也是刚刚才确认的。那么泽无君也应该清楚，刀灵重现墨家庄，绝非巧合。还请泽无君多加考虑。真是叫人费解。你们姑苏蓝氏好歹也是仙门望族，当年魏无羡做了什么，人尽皆知。怎么到你蓝思追说话，立场这么奇怪？难不成还想给魏婴开脱不成？我并非是想给他开脱，只是建议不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之前，不要随意下定论。当年穷奇道劫杀，血洗不夜天，多少修士命丧他手，命丧温迪和阴虎符之下。这是无可争议的事实，难道还不能下定论吗？他唆使温宁杀害我父亲，害死我母亲，这仇我永远不会忘。还有什么好开脱的？哎呀，你们为什么因为这个事吵来吵去的？我们不要提了好不好吗？正吃着呢，菜都凉了。对呀，有什么好吵的？思哲也就是不留心罢了。他随口一说，哪能想那么多啊？快吃饭吧，大小姐，大家都饿了。是啊，我们刚刚从驿城出来，怎么也算是过命的交情了吧？你明天就回金陵台了，我们总不能现在在这吵来吵去的吧？抱歉，是我考虑不周失言了。
请坐吧，金公子。再吵下去，把韩光君引下来就……啊，客官要点什么？酒。好嘞，您稍等。客官，您的酒。刚才是我看错了吗？看错什么？韩光君拿的是酒啊！公子，温宁啊，刚才那是江姑娘的儿子。魏婴，魏婴。啊，来了，有酒。去那儿干嘛？还差首级。所以你是觉得赤峰尊的头颅会被他藏在身边？如果说赤峰尊的头颅真的在金灵台的话，那就证明了我们的推测。只是泽无君他……泽无君，魏公子所言不错，事关重大，还请魏公子与忘机一并上金灵台。如若真能找到证据，我定当以公理论处。
走吧。邹局、江宗主、韩光举，过往可从没在金陵台的清谈会上见到过韩光举，这次怎么有兴趣呢？邹局，过往外访不是从不带闲杂人的，这次是怎么回事？破天荒了，不知是哪位名士大能？可否为江某引荐一个？二哥，二哥，阿友，你怎么不提前告诉我？还有忘机也来了。舅舅，你还知道叫我舅舅？哎呀，江宗主，阿林早就知道错了。这几天他怕你罚他，怕得连饭都吃不下去，觉也睡不好。小孩子顽皮，你最疼他的，就不要跟他计较嘛。对对对，小叔叔可以为我作证，我这几天胃口都不好。胃口不好，气色倒挺好，怕是也没少吃几顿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蹭饭。你竟然还敢过来？我不是好了，来了便是客。金陵台别的不敢多说，饭是一定够吃的。二哥，你们先到里面坐着，我去那边看看，顺便给你们安排一下。不必麻烦。这怎么能叫麻烦呢？到我这里来就不要跟我拘束嘛。请。是他，我听说他们被轰出去了。四位平时被轰出新疆了，怎么还干了他？找来了，别个正中后。多谢。韩光举，韩光举，何事？这里的人好像都认识莫玄羽。如果他们问我一些奇怪的问题，我答不上来，就只能装疯卖傻了。自便。我这不是怕丢你的脸吗？只需你不主动招惹旁人。明日为期3日的清谈会将会正式开始。今日于窦岩厅设宴，还望宾主尽欢，不醉不归。
请共饮此杯。三哥，怀桑，你怎么了？有话好好说啊！三哥，我该怎么办呢？你是要把我最后一次，你再把我最后一次。你的事，上次我不是已经帮你解决了吗？上次的事情解决了，这次又有新的事情啊！你要不帮我，我就死给你看。阿苏，你先回去吧。那个怀桑，我们找个地方坐着说啊。这是怎么了？二哥，二哥，二哥，我怎么办呢？二哥，你一定要帮我呀！韩光君，今日若有什么招待不周之处，还望见谅。那我就先失陪了。这兰陵监视看我的人，眼神都好奇怪啊！这个莫玄羽到底做了什么呀？莫不是一丝不挂的当众示爱吧？不过这又怎么了？不如这样吧，蓝湛，我找一个人打探下消息。江城，就麻烦你帮我盯着。如果他不来找我，那是最好；如果他来找我的话，你就帮我挡一下。别走远。知道了，走远了我们就晚上见。记得你的身份。等我。你怎么进来的？哦，我还以为我看错了，原来真是他。我不是你还能有谁？莫玄羽。你居然还有脸回来！金蝉，你来这儿干什么？这里不关你的事。没我的事儿，难道有你的事儿了？你管我想干什么？别乱来！什么叫乱来啊？我教训教训我们家一个不知检点的门生，怎么了？醒醒吧，他早就被扫地出门了，根本就不是咱们家的门生。那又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难道不知道他今天是跟谁过来的吗？要想教训他，也得问问韩光君吧。金陵，你以前不也是很讨厌他吗？怎么今天突然变脸了？你怎么那么多废话？我讨不讨厌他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个人不知廉耻，纠缠脸方尊的夫人，你有什么资格替他说话？莫玄羽啊，莫玄羽，你纠缠谁不好，偏要去纠缠金光瑶的夫人，这不找死吗？别废话，找打吧你！要打便打，还怕你不成？哎，
你又要叫那条狗帮忙？我今天还就不叫仙子，就算不叫仙子，我也能把你们打趴下。你还站在这干嘛？啊？你干嘛？找死吗？学会了没？什么？疼！怎样？还打不打？不打了！精灵，你给我等着！这么高兴啊？第一次打赢了？单打独斗从来都是我赢，但是金蝉那小子每次都找一堆帮手，忒不要脸了。哎，刚才那招谁教你的？韩光君教我的呗。韩光君，还教你这个？当然会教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这是第一次用这招，你要是多用几次呢，他们就会把你破解了，到时候就没那么简单了。怎么样？要不要跟我多学几招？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子啊？我小叔叔从来都是劝我，你居然还怂恿我。劝你什么？劝你不要跟人打架，要跟别人好好相处，是吧？差不多吧。我跟你说，金玲，你可千万别听他的。等你长大以后，你会发现你想打的人更多，但是到那个时候，你就必须不得不跟这些人好好相处。所以，趁着你年纪还小，想打什么人就痛痛快快的去打吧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你这个年纪啊，不轰轰烈烈跟别人干几场，你的人生就不完整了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？我小叔叔那是为我好。啊，好。对了，你来后院干什么？难道你还贼心不？嘘，我实话告诉你啊，你可千万不要跟别人说啊。我其实已经移情别恋了。离开的几个月里，我深深的发现金夫人并不是我理想的类型，而且也不太适合我。所以这一次来呢，我是专门来给她道歉的。不要嗯啦，你答应不喊，我就放开你。你到底是不是莫玄羽？你不是见过我真实的样子吗？莫玄羽一直疯疯癫癫的，都说他毁了容，一直遮遮掩掩，不是戴面具就是涂白粉，谁记得他长什么样子？你算了，也懒得管你是谁。你既然戴着这个面具，反正就不要在这里出现了，省得被我小叔叔发现又要误会。我给你3个数，要是再不走的话，我就要喊仙子来了。3、2，你这孩子，好好说话，叫什么狗啊你！客官可是韩光君？魏公子留下此物，让我给你。别闹！
正宗酸爽，分你一坛。统一老坛998鲜年发酵，果然正宗。食不言。这酸爽特别好，我喜欢。统一老坛酸菜牛肉面，这酸爽才正宗。我都要了。哥哥，我也要。蓝湛，好喝。哦，蓝湛，我好像有点醉了。别闹。此去千万要小心。
厅里分明还气色很好啊。阿素，你在干什么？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阿素，你神色不太对劲，怎么了？我见了一个人。他告诉了我一些事，还给了我一封信。什么人啊？对方说什么你就信什么吗？他不会骗我的，绝对不会。这封信上写的，是不是真的？这不是真的，全部都是无稽之谈，构陷之词。你骗我！事到如今，你还想骗我？阿素，我实话实说，你又不信，真叫人为难。天哪！天哪！你真的太可怕了！你怎么能？你怎么能？那封信上到底写了什么？金光瑶杀了赤峰尊，还是莫玄羽的事？不对，这两件事都不至于这么激烈恶心到吐啊！阿素，你我夫妻多年，一直琴瑟和鸣，相敬如宾。作为一个丈夫，我自问待你很好，你这样真的很伤我的心。你是待我好，可是我宁可从来就不认识你。难怪你自从之后就再也不……你做出这种事情，还不如干脆杀了我。阿素，你不知道这件事情之前，我们不是过得好好的吗？这其实并没有什么的，根本不会对你造成实质性的影响，只是心里作怪而已。你实话实说，阿松是怎么死的？阿松，你不是早就知道了吗？我们的儿子是被别人害死的，害死他的人我也已经清理掉，为他报仇雪恨了。你突然提他干什么？我是知道，可我现在怀疑我以前知道的全是假的。阿素，你在想什么？阿松是我的儿子，你以为我会对他做什么？你宁可相信一个藏头藏尾的人一封来历不明的信，你都不肯相信我吗？就是因为他是你的儿子，我才觉得可怕。你以为我会觉得你做什么？你连这种事情你都做得出来，你还有什么不敢做的吗？不要再胡思乱想了。
你告诉我，今天你去见了谁？谁给你的这封信？你要干什么？那个人能告诉你，就能告诉其他人。能写一封信，就能写第二封、第三封，无数封信。你打算怎么办？任这件事被人捅出去吗？阿素，就算我求你了，求你无论看在什么情分上，你告诉我，给你这封信的人是谁？这人想秦素揭穿金光瑶的密信，定是要让金光瑶身败名裂，却不知这个人和指引我们找赤峰尊尸体的，是否是同一个人？阿素，你不是人，你就是个疯子！阿素，当初我真的没有第二条路可以走，原本我也打算瞒你一辈子，不让你知道这件事儿，可现在已经被告诉你的那个人彻底毁了。你觉得我脏，觉得我恶心，这都没有什么。可如果这件事被传了出去，你是我的妻子，别人会怎么看你，会怎么想你？你不要说了，不要再提醒我了，我宁愿跟你半点关系都没有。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你都不会相信了，可当初我是真心的。我始终记着，你不曾对我的出身说过半点什么，我这辈子都感激你，也想敬你，怜你，爱你。可是你要知道，别人不害阿松，阿松也必须死，他只能死。如果再让他继续长大，你和我……所以，到现在这个地步是谁害的？你为了这个位置，还有什么做不出来的？阿苏，你真的不肯告诉我吗？告诉你，好让你继续去杀人灭口吗？阿苏，看来你是病糊涂了。岳丈已经外出云游休养去了，这段时间我也把你送出去，和岳丈共享天伦之乐吧。我们还是赶紧处理完这件事儿吧，外面还有很多客人，明天还有清谈会。事到如今，你还在惦记着你的客人。
别害怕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不方便到处乱走。这几天人多，你还是在这休养一下吧。只要你肯告诉我那个人是谁，你就可以回来了。肯说的话，你就点点头。我没有封住你全身的经脉，点头，你还是可以做到的。云梦，云平城。阿苏，我先过去看看，之后再来看。刚才是你在看我吗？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是不肯放过我。